我真的买鱼回来了，如同山谷中的回音，台湾乡土作家黄春明的代表作《鱼》成为一代人的共同记忆。买来的鱼被路上的汽车碾成尘土，很像美国作家海明威的小说《老人与海》。虽然老人钓到了大鱼，细鱼船侧，回港后只剩下一副大鱼骨架。两篇小说皆以虚无衬托鱼后面的人事寄情。小说《鱼》里的重复手法与英国莎士比亚名剧的《马克白》有异曲同工之妙。在敌人部队到来之前，马克白得悉其夫人自杀身亡，陷入深深绝望，道出一段广为人知虚无主义者的独白 Tomorrow and tomorrow and tomorrow。 与这三个明天相呼应的是之前马克白夫人反复洗手的动作，她试图从手上洗去看不见的血迹，但多次的重复洗手也无法洗去马克白夫人的罪行。然而圣经约翰福音说，主耶稣的宝血能洗净我们一切的罪，又说我们若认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实的，是公义的，必要赦免我们的罪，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。这里的罪是复数，是指人的罪行。人类犯了许多罪，然而主耶稣已经为我们流血，付清罪的赎价，满足了神公义的要求，他能赦免我们一切的罪。亲爱的朋友，我们若认自己的罪，神必定赦免我们。感谢赞美主，这是一个有条件的应许，只要我们履行条件认罪，神就必须履行他的应许，赦免我们的罪。此时您只需要坦然无惧，简单向他祷告，哦，主耶稣，我是个罪人，谢谢你为我在十字架上流血钉死，我愿意现在就接受你来做我的救主，做我的生命。亲爱的朋友，您的罪就必得赦免，得到宇宙至宝的基督，神圣超越的生命。求主祝福您和您全家，永享自由超脱的人生。